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熊猫阿普。人类知道我们爱吃竹子，爱睡觉，但你们知道，其实我们熊猫是喜冷怕热的动物吗？莫斯科大雪纷飞，仿佛进入了冰雪童话世界。雪天中的2只熊猫变成了糯米丸子，那正是作为中俄友谊特使的丁丁和如意。2019年正值中国与俄罗斯建交70周年，丁丁如意一同前往俄罗斯，开启一次友谊之旅、合作之旅、和平之旅。在那里，他们可谓是受尽万千宠爱，人类还有为他们专门修建的冰雪城堡呢。通常，大熊猫都能承受零下10度的气温，而玩雪就成了熊猫们最喜欢的娱乐活动之一。近期，俄罗斯又到了雪季，熊猫奶爸们已经为他们在内设搭起了雪人雪堆，光是幻想，阿普都忍不住要上去打滚了。丁丁如意，他在我们中心去旅俄之前，然后我喂养过一段时间，当时是在雅安避风峡。丁丁当时是要沉稳一些，然后如意是要活泼一些。如意只要是他爬得到的地方，他经常要去爬，只要有玩具，他要跟小伙伴们抢，所以他是比较爱出风头。每次喂他们的时候，他们都过来黏我，跟他们相处就特别融洽，特别开心。首先我为他们还是为他们高兴，因为他们的成长状况得到了国内外专家的一致认可，他们具备这个旅外的一个身体素质。然后第二个就是比较想念他们，因为也是为了不短的时间嘛，有一定的感情，所以他们出去是既高兴，然后又有点难过。现在他们有自己的宝宝了，我也很开心。我去莫斯科动物园主要做大熊猫的繁育工作，也就是丁丁的繁育工作。我去莫斯科动物园遇见了有2场雪，当时我看见如意的这个反应啊，看见雪的这个兴奋啊，从外站的水池边一窜就窜到了它的栖息架上。我看到过它在雪里打滚的视频。熊猫是比较喜欢雪的，它的习性就是喜冷怕热，在冬天零下10度的时候，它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因为像在野外，它的栖息地冬天的这个温度就可以达到零下10度，所以它对这个温度变化也是比较敏感。如果天气太热了，它会觉得不舒服；天气冷了，它会觉得非常清爽。人工降雪一般不会，但是会给它做一些环境丰容啊。夏天的时候，我们会给它做一些冰块，然后在它室内给它开空调，这样它就会舒服一些。然后应季的一些什么水果呀，然后给它增加一些感官刺激，来让它适应这个季节的变化，让它习性得到释放，天性得到释放。冬天的丰容，在这个基础上还会给它增加一些冬天的玩具。如果下雪的话，我们可能还会给它做个雪球，做个雪人让它玩。大熊猫看到雪的一般都会很兴奋，首先它会在雪地里打滚，然后在雪地里来回奔跑，比方说用手把雪扬起来，或者是有什么沾雪的玩具，就是雪落的比较多的玩具，它会特别去关注它，然后会花比较多的时间去玩这个东西。成年大熊猫在雪地里尽情玩耍的情况下，它是不会生病的，因为它身上有厚厚的皮毛，也有分层的不同的毛发，有长长的硬毛，它会把一些脏东西阻挡在外，然后还有一层短短的绒毛贴在皮肤上，就是一个保暖、隔水、隔潮的一个效果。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卧龙神树坪基地，每到冬季都会下起漫天雪花，这可是冬天才有的限定项目哦。每到这种时候，大熊猫们都会开启兴奋模式。本阿普已经开始期待玩雪了，嘿嘿，我们下次再见。